这是 Makita 什么好东西？有谁猜得到吗？赶紧来开箱看看，就知道了。原来是马达的转子，刚到货，热乎热乎的。应该很少人看过电锯的马达芯吧？这就是原厂料件外盒，都会贴有编码。再来看到转子本体，也都会有料件号码。看看这漂亮的整流子，完美又厚实的铜片，维修更换上新的原厂料件后，又能再战很久了。